早晨是一天的开始，让起床不再成为挑战。全新的智慧闹钟为你带来更健康、更舒适的唤醒体验。根据你的睡眠期和心率，智慧闹钟会自动调整响起时间，让你自然醒来，告别惊醒。喜欢赖床？闹钟内置简单小游戏功能，关闭前请动动脑筋，让清晨更有活力。内建环境感应，检测温度湿度。目前温度是摄氏24度，湿度是71%，为你打造最佳唤醒环境。睡眠分析帮助您了解睡眠品质，并提供专属建议，让每一天都精神满满。并且支援物联网连接，与智慧家居设备联动，提供全方位的唤醒体验。不仅仅是闹钟，更是您的健康生活助理。快来体验，让每一天都从美好开始。有一个很厉害的闹钟是什么样的体验呢？偷偷告诉大家，我现在已经使用了超过1个月的时间。我原本从很痛苦的起床，到现在已经完全可以无痛的顺利起床。这个闹钟里面有搭载了很多样的功能，有个性化唤醒、互动小游戏。尤其是这个互动小游戏，让我从每天赖床30分钟，变成我只要听到闹钟，然后完成这个关卡，就可以很顺利的起床了。跟物联网的应用，它会自动帮我每天打开窗户，泡一杯咖啡，在我起床之后呢，我就可以享用我美味的咖啡。那同时呢，它也有记录我的睡眠的报告，它可以让我知道说我每天睡了多久，然后还有呼吸，还有心率，然后它也有房间的温度、湿度。假如说我房间湿度很高的话，它也会及时告诉我，让我可以开启我的空气清净机、除湿机来解决我房间潮湿的问题。如果你们喜欢今天这个智慧闹钟的话，赶快手刀到下面的链接去做购买。现在购买的话还享有8折的优惠哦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